Ciao a tutti, benvenuti al corso della lingua italiana. 欢迎大家来到沪江网校的意大利语课堂。Ciao 同学们，大家好呀。那么今天呢，我们这节课首先先要来给大家复习一下上一次我留的回家作业，就是让大家背了一下一些不规则的过去分词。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考一考自己，看一看这几句话里面的这个动词原形能不能把它变成过去式呢。首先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句， Serena leggere questo libro in una notte。 那么这里 leggere 过去分词是 letto。对，有的同学说这个 letto 是不是跟床的那个 letto 是一样的，对的，它的确是一样的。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 leggere， 它是一个及物动词，所以它的助动词用 avere， 所以把 leggere 在这里变过去时就是 a letto。 好，整句话 Serena a letto questo libro in una notte， 意思是 Serena 在一晚上读了这本书。好，接下来看一下第二句， La festa essere veramente bella。那么这里 essere 我们知道它的过去分词是 stato， 然后 essere 它的助动词是 essere 它自己。对，那么我们在这里看一下主语是 la festa， 是阴性的，所以 stato 要变成 stata。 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个 essere 应该怎样变呢。 La festa è stata veramente bella， 那么这句话的意思就是那一个聚会真的非常的美好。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三句， Chiara chiudere bene la tua valigia。 那么这里 chiudere 应该用哪一个人称呢？很明显这句话是对这个叫 Chiara 的女孩子说的，所以说我们这里人称应该用你。好，接下来第二个问题， chiudere 的过去分词应该是什么？应该是 chiuso， 注意是一个 s， chiuso。好，那么 chiudere 及物动词，所以它的助动词是 avere。 那么这里我们把 chiudere 应该变成 I chiuso。 好，看一下这句话什么意思， Chiara I chiuso bene la tua valigia， la tua valigia 表示你的行李，所以说这句话的意思就是 Chiara 你有没有关上关好你的行李呢。好，接下来第四句， Noi decidere di non andare con loro in città。 好，这里decidere 是决定做某事，那么注意一下决定做某事我们后面要加上一个 di fare qualcosa， 因为 decidere 本身是一个不及物动词。那么这个不及物动词我们应该用 essere 还是用 avere 做助动词呢？对啦，这里不应该用 essere， 而是应该用 avere。 好，那么这里我们应该把 decidere 变成 abbiamo deciso， 因为主语是 noi 嘛。好，那么看一下Abbiamo deciso di non andare con loro in gita， 意思是我们决定了不和他们一起去旅行。接下来第五句， I signori moda vincere un viaggio a Roma。 那么这里 I signori moda 指的是 moda 夫妇，因为这里 signori 是一个复数嘛，那这里就是指的他们两个人。好， vincere 是赢得，那么它是一个及物动词，助动词用 avere， 它的过去分词应该是 vinto，所以整句话我们应该把它变成 I signori moda hanno vinto un viaggio a Roma， 意思是莫达夫妇他们赢得了一次去罗马的旅行。好，最后一句， quello che vuoi fare è veramente importante。 那么这里 fare 我们知道它的过去分词是 fatto， 注意这里有两个 d FRDDO，然后 fare 的助动词应该是 avere， 所以 voi fare 我们要变成 avete fatto， 所以这句话 quello che avete fatto è veramente importante。 那么这句话的意思就是你们做的那些事情真的非常的重要。好，那么这几个不规则的过去分词大家是不是都记住了呢？那么这些是一些很基础的，还有剩下好多好多，不知道同学们记得怎么样，一定要时常的回过来考察一下自己好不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复习一下上一节课我们学过的新单词。aula aula， ricordare ricordare， mensa mensa， incontrare incontrare， circa circa， dentista dentista， ordinare ordinare， rispondere rispondere，spendere
spendere, accendere, accendere, spegnere, spegnere, mettere, mettere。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再来复习一下上一次我们讲过的那一篇课文。Cosa ha fatto il 12 dicembre? Se ricordo bene, quel giorno sono arrivato presto all'università e sono subito entrato nell'aula. E poi? Poi, intorno alle 2, sono andato alla mensa, come sempre. Ah no, prima ho parlato con il professore Berti. Poi, cosa ha fatto?Ho mangiato e sono andato al bar per incontrare Nina, la mia ragazza. Abbiamo bevuto un caffè e dopo un'ora e mezza circa, cioè verso le 5, sono andato dal dentista. Poi sono tornato a casa. E lì cosa ha fatto? Niente di speciale. Ho studiato un po' e più tardi è venuta anche Nina. Abbiamo ordinato una pizza e abbiamo guardato la TV.E dopo? Cosa è successo dopo? Allora, dopo abbiamo parlato un po' e alla fine siamo andati a dormire. 那在这一段课文里面呢，其实我们遇到了很多用来讲述故事的时候的一些连接词。那么有哪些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书上58页这个蓝色的框框里面为我们总结的这些词。首先，我们横过来看，第一个是 anzitutto。Anzitutto 是首先的意思，那么跟后面的这个 per prima cosa 是一个意思，就是首先。好，接下来 dopo le due 就是指在两点之后。接下来 più tardi 就是更晚一些，在后面 prima 之前 prima di 在什么什么之前，后面 poi 和 dopo 都是一个意思，就是然后之后。最后 così 就是如此这样。alla fine 就是最后。那么这些连接词呢是可以帮助我们来讲述一个故事的。那么接下来的时间我们就用刚刚学到的这些连接词把下面这六幅画串成一段小文章。那么还是老师给大家中文，我们一起来翻译，这样对大家来说也更简单一点。好，首先我们来看第一句。首先如意吉给妮娜打电话，为了约她见面。那这个首先呢，我们可以用 anzitutto 或者 per prima cosa。那么这里老师再教大家一句，就是 prima di tutto， 就是在所有事情之前。那么这三个都可以表示首先。接下来 ，Luigi 给 Nina 打电话。那么这里我们看上书上给我们用的是 telefonare 这个动词。那么用的时候注意一下 ，telefonare 是一个不及物动词，所以后面一定要加前置词 a。那么Luigi 给 Nina 打电话就是 Luigi ha telefonato a Nina。 好，接下来为了约他见面，那么约谁谁见面我们可以用 dare appuntamento a qualcuno 这样一个词组，所以这里我们为了约他见面就可以写 per dare un appuntamento a Nina。 好，连起来整句话就是 anzitutto Luigi ha telefonato a Nina per dare un appuntamento a lei。好，接下来第二句，12点之后他在学校里面见到了 Nina。 那么12点之后我们会了就是 dopo le 12。 好，接下来他在学校里面见到了 Nina。 见到我们用这个动词 incontrare， 那么他的助动词是 avere， 所以他见到了 Nina 就是 ha incontrato Nina。 在学校我们讲过了是 all'università。 好，整句话连起来 dopo le 12ha incontrato Nina all'università。 接下来下面一句，更晚些时候他们去了酒吧。那么这个应该不难，更晚些时候我们讲过就是 più tardi。 好，他们去了酒吧 sono andati al bar， 这里注意一下 andati 最后结尾要变成一哦。好，接下来第四句，在去酒吧之前他们在食堂吃了东西。那么在什么什么之前，我们刚刚也讲过 prima di tutto 也是在一切开始之前， prima di 表示在什么什么之前。那么在去酒吧之前就是 prima di andare al bar。 好，后面他们在食堂里吃了东西，那么就是 hanno mangiato， 他们吃了东西在食堂 alla mensa， 这里注意一下前置词我们用 alla。 好，连起来这句话 prima di andare al barhanno mangiato alla mensa。
好，后面一句，然后他们回家看了两小时的电影，然后就是 boy， 他们回家，那么回，我们这个动词用 tornare， 那么他们回家就是 sono tornati a casa。后面他们看了两个小时的电影，那么看电影就是 guardare un film， 他们看电影就是 hanno guardato un film。 两个小时怎么表示呢？我们讲过，在过去的一段时间前面我们会加前置词 per， 所以说他们看两个小时电影就是 hanno guardato un film per due ore。 好，连起来这句话， poi sono tornati a casa e hanno guardato un film per due ore。好，最后一句，最后他们去睡觉了。那么去睡觉动词原形我们就用 andare a dormire， 那么最后呢就是 alla fine， 所以把后面这个变成过去式，整句话连起来应该是 alla fine sono andati a dormire。 好，今天接下去呢我们要来给大家讲一下在意大利语里面一些表示日期年份这样的词组应该怎么说。那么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怎样来表示过去的一段时间呢？比如我们看一小时之前，大家还记不记得怎么表达呢？先说一个小时就是 un'ora， 然后再加上一个 fa， 那么 un'ora fa 就表示一个小时之前。那么如果我想说三天以前就是 tre giorni fa， 几个月以前，那几个月我们用 qualche，那么几个月就是 qualche mese fa。 注意一下 qualche 后面要加单数哦。接下来比如很多年前应该是 molti anni fa。 好，那么如果想说不久前，我们可以说 tempo fa 或者 poco fa。 那如果我们想说上一个什么什么，我们用一个形容词应该用什么呢？很好，用 scorso。 那么注意一下 scorso 的阴阳性，那比如我们说上周二呢就是 martedì scorso。 那再比如上一周，一周我们应该是 settimana， 是阴性，所以上一周是 la settimana scorsa。 那再比如上一个月 il mese scorso， 上一个夏天，那么夏天我们是 estate， 所以是 l'estateScorsa， 去年就是 l'anno scorso。 那么上一个十二月，十二月大家还记不记得呢？是 dicembre， 所以上一个十二月就是 il dicembre scorso。 那么这两个表示过去的一段时间的表达方式呢，相信大家应该已经掌握的差不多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日期应该怎样表达。那么我们上次讲过，在意大利语里面表示日期就是用定冠词再加上数字再加上月份就可以了。那么我们这里比如1月18号就是 il 18 gennaio。 好，那么我们讲过，如果是1号的话要把这个一用 primo 来表达，所以比如3月1号就是 il primo marzo。那如果在月份前面我们应该用什么样的前置词，大家是不是还记得呢？对啦，我们应该用 in 直接加月份，比如在五月就是 in maggio， 在七月就是 in luglio。 那么如果我想说在去年七月，那么这个时候是不是讲到的是具体某一个七月，所以啊 in 后面是要加上定冠词的，也就是说 in 要变成 nel。 好，那么我们来试一下，比如说在去年六月就是Nel giugno scorso。 那么月份前面呢，有的时候我们也可以看到有用 are 的情况出现，那么也是可以的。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在年前面应该用什么呢？年份呢，前面我们还是用缩合前置词 nel， 因为表达年份的数字前面是一定要加定冠词的，比如说1994就是 il 1994，所以在几几几几年，比如在1994年就应该是 nel 1994。 好，那么如果我们想说在1994年的3月应该怎么说呢？那么注意一下，不管我们月份是说在什么地方，在意大利语里面永远是日月年这样的顺序，所以说在1994年的3月我们就要先说3月，就是 nel marzo。
这里注意一下，一定要用 nel， 为什么？因为这里讲的是具体的某一个三月，那么就是 nel marzo。 然后接下来1994年的，那么这个的我们就用 del 来表示，所以1994年3月是 nel marzo del 1994。好，那么接下来我们一起来试一下翻译一下下面这些关于日期的句子。首先第一句，我出生在1969年5月18日。那么出生这个动词我们已经学过了，是 nascere， 那么它是用 essere 做助动词，过去分词是不规则的 nato， 所以我出生就是 sono nato 或者 nada。 然后在1969年5月18日，我们说过了，在意大利语里面先说日再说月再说年，所以就是 il 18 maggio 1969。好，连起来这句话， sono nato il 18 maggio 1969。 好，接下来看一下第二句，你们下周日去哪里？那么首先我们来明白一下下周日应该怎么说。下周日下一个 prossimo， 所以下周日就是 domenica prossima， 或者我们可以说 la prossima domenica。 这里大家注意一下，如果我们把 domenica 放在前面，那么不能加定冠词，因为我们说过，如果加了定冠词就表示每一个周日。那么如果我们把 Domenica 放在后面，那么我们就要加一个定冠词，变成 La prossima Domenica。 好，那么你们去哪里就是 Dove andate， 连起来这句话， Dove andate Domenica prossima， 或者 Dove andate la prossima Domenica。 那么说过了下一个，我们再来回过来说一下上一个，我们上周五到达意大利，这句话应该怎么说呢？那么这里我们用近过去时到达，动词原形是 arrivare， 过去分词是 arrivato， 那么助动词我们说过了，表示位置移动嘛，助动词用 essere， 所以我们到就是 siamo arrivati 或者 arrivate。 好，我们到意大利， siamo arrivati in Italia。 接下来上周五，那么上一个我们刚刚讲过是 scorso， 所以上周五就是 venerdì scorso， 或者lo scorso venerdì。 这里注意一下定冠词要用 lo， 因为 scorso 嘛是 esse 加 chi 这样一个开头的单词，所以定冠词用 lo。 好，那么整句话连起来就是 siamo arrivati in Italia venerdì scorso， 或者 siamo arrivati in Italia lo scorso venerdì。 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下面一个，他死于1969年5月。那么死去我们说过，动词原形是 morire，过去分词是 morto， 助动词是 essere， 所以他死于就是 è morto。 接下来1969年5月，还是先说月再说年，所以是 nel maggio del 1969。 好，连起来这句话， è morto nel maggio del 1969。 那接下来你五月出发吗？那么这个就简单了，直接是五月 maggio， 前面前置词我们用 in， 所以你五月出发嘛，就是 parti in maggio。 好，我们下面一句，我是去年五月出发的。那么这里我们用近过去时，出发用 partire 动词原形，那么它的过去分词是 partito， 那么我出发就是 sono partito。 好，去年五月怎么说，还记不记得？ il maggio scorso。好，那么在去年五月，我们就要把这个 il 前面加上一个前置词 in， 那么 in 加 il 变成 nel， 连起来这句话 sono partito nel maggio scorso。 好，最后一句，意大利队在2006年获得世界冠军。那么在2006年我们前面讲过，年份前面如果是在什么什么年的话，我们就用 nel 加年份，所以在2006年就是 nel 2006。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句话，意大利赢得世界冠军。赢得，我们动词原形 vincere， 过去分词是 vinto， 助动词是 avere， 所以赢得了就是 ha vinto。 世界冠军，冠军我们讲过了是 campionato， 那世界呢，我们这里学一下 mondiale， 所以世界冠军就是 il campionato mondiale。 好，整句话连起来，L'Italia ha vinto il campionato mondiale nel 2006。 好，那么这七句话同学们掌握的怎么样呢？那么我们主要学一下这一个时间的表达在句子里应该是怎么样，接下来我们来做一些练习，一起来做一个练习巩固一下的。
好，今天的异国万花筒呢，我们接着上一节课的内容继续为大家讲下去。那么上一节课我们讲到，在公元476年的时候呢，西罗马帝国灭亡，那么剩下来的东罗马帝国又发生了什么事呢？我们今天一起来看一下。为了避免东哥特人骚扰东罗马帝国的边界呢，帝国要求东哥特酋长德米尔把儿子迪奥多里克送往君士坦丁堡作为人质。公元471年，德米尔去世，迪奥多里克即酋长位，被东罗马帝国皇帝任命为东哥特人的督军和执政官。公元489年，东罗马帝国迪奥多里克出兵意大利，推翻奥迪亚塞的蛮族统治，十万东哥特人随其西进，其中只有三分之一是可以作战的成年男性。然而迪奥多里克却连战连胜，并且将奥迪亚塞诱杀。迪奥多里克统一意大利之后呢，定都拉文纳，被东哥特人拥立为罗马国王。他统治意大利36年，保障了意大利全境的和平，将拉文纳改造成一座美丽的城市。在战乱纷争的中世纪早期，迪奥多里克创造了令人难以置信的奇迹。公元526年，迪奥多里克国王去世，东罗马帝国查士丁尼试图收复意大利，重新建立统一的罗马帝国。公元535年，他利用东哥特王国的内部矛盾，发兵西征意大利。东哥特王国与东罗马帝国之间的战争延续了18年，加剧了意大利人民的苦难。公元553年，查士丁尼终于彻底驱逐了东哥特人，收复了意大利。他也以拉文纳为首都，派代表常驻该城，代其统治意大利。查士丁尼万万没有想到的是，在屠杀和驱逐东哥特人的同时，会为另一个破坏性更强的北方游牧民族伦巴第人进入意大利打开了方便之门。伦巴第一词来源于日耳曼语，意思为长枪或者长胡子。总而言之，他们是野蛮彪悍的武士。公元568年，约30万伦巴第人跨过阿尔卑斯山脉东段，进入意大利东北部的威尼托地区。他们拖家带口，大部分都是老幼妇孺，能够征战的青壮年男子比东哥特人少得很多，但他们很快占领了米兰及周边地区，并以帕维亚为首都建立了伦巴第王国。后来他们又穿过意大利中部，进入意大利南方，控制了意大利的大部分地区，把东罗马帝国在意大利的势力范围压缩到沿海地区和岛屿。意大利已被连年不断的蛮族侵略搅得疲惫不堪，没有任何力量能够抵御伦巴第人的南下。伦巴第占领者剥夺了被征服者的一切权利，强行夺取他们的土地，强迫他们服劳役。整个意大利充满了暴力，只有抢夺没有贸易，文明全方位倒退。面对这种悲惨的社会局面，教会积极干预，努力减少民众的苦难。罗马主教教皇格列高利一世十分关注由于伦巴第人的破坏所造成的社会问题，他努力与伦巴第人达成和解，尽可能的制止他们的残暴行径，并用教会的收入给予民众必要的救助。在以波伊基督教的法兰克王室的帮助下，格列高利一世逐步引导伦巴第人走向信仰基督教的道路。他的努力提高了罗马教会在民众中的威信，为中世纪罗马教皇制的建立奠定了基础。公元7世纪，正当欧洲被北方蛮族搅得翻天覆地的时候，地中海东南岸的阿拉伯人悄然兴起，出现在地中海的舞台之上。生活在阿拉伯半岛上的各个部落崇拜不同的偶像，宗教信仰繁杂，为了争夺生存空间，他们互相残杀，混战不止。面对这一严峻的形势，阿拉伯人的先知穆罕默德决定建立一个新的宗教，统一阿拉伯人的意志，消除各部落之间的战争，减少人民的痛苦。他创立了伊斯兰教，信徒被称作穆斯林。伊斯兰的意思呢，是顺服于天神。该宗教禁止教徒向同一信仰者发动战争，要求他们团结一致，传播对唯一真神安拉的信仰。穆罕默德依靠伊斯兰教统一了一盘散沙的阿拉伯各部落，建立了一个强大的阿拉伯国家。在穆罕默德去世之后，
阿拉伯由于已经形成一个统一的国家，有唯一的宗教信仰伊斯兰教，信徒们又极为虔诚，他们认为为安拉而战是通往幸福天国的最可靠途径。带着这种坚定的信念，他们开始快速地向外扩张。仅仅十年时间，他们便征服了波斯帝国，向东挺进印度边界。不久，阿拉伯人又争夺了叙利亚、巴勒斯坦以及埃及等北非地区，耶路撒冷也成为了伊斯兰教的圣地。公元711年，7000多名穆斯林从北非出发，越过直布罗陀海峡进入西班牙。西哥特人的抵抗软弱无力，便很快被阿拉伯人击溃。两年之后，西班牙成为阿拉伯的附属国。之后的七个世纪中，西班牙的南部一直在阿拉伯人的统治下。阿拉伯人以西班牙为基地继续北上，进入法兰克王国，遭遇查理马特统帅的法兰克军队的顽强抵抗。公元732年，阿拉伯人战败，被迫停止北进。公元800年，阿拉伯人驱逐了东罗马帝国在西西里岛的势力，占领该岛。他们统治西西里200余年，改变了那里的面貌。巴勒莫等西西里城市连通着阿拉伯、西班牙和北非，成为地中海贸易交往的战略要地。阿拉伯人给西西里带来了很多重要的农作物，比如橙子、柠檬、杏、洋蓟、芦笋、菠菜、茄子等等。那我们刚刚提到了这个击败阿拉伯人的查理马特又是谁呢？我们来详细的看一下。查理马特呢，是法兰克王国的公相，那么他率领了法兰克人击败了穆斯林军队。虽然他不是法兰克国王，但是呢，他赢得了崇高的威望和权势，其权力和威信都已远远超过国王。那么在他去世之后，他的儿子矮子批评继任公相，并在教皇的支持下废黜了法兰克末代国王，自立为王，建立了加洛林王朝。为了报答教皇，批评曾两次出兵击败与教皇为敌的伦巴第人，把夺取的意大利中东部地区赠送给教皇。当时这片土地名义上本应属于东罗马帝国，批评献土事件奠定了教皇辖地的疆域，从此法兰克人与教皇开始了密切的合作。公元771年，批评之子查理继承了法兰克王位，教皇阿德里安一世受到伦巴第人的威胁，敦请法兰克人援助。刚刚继位不久的查理率军南下意大利，打败伦巴第人，俘获国王迪西德里乌斯，伦巴第王国自此灭亡。教皇与法兰克人的合作得到了进一步的加强。在教皇的支持下，查理建立起坚实的基督教政治体制，也就是我们所说的神圣罗马帝国。他使穆斯林望而生畏，不敢轻举妄动侵犯西方基督教的利益。查理创建了丰功伟绩，赢得了崇高的威望，因而历史上称其为查理大帝。在公元799年，教皇列奥三世被罗马居民驱逐，他求救于查理，查理立刻率兵南下意大利，进军罗马，恢复了教皇的权位。据说为了答谢查理，公元800年的圣诞节，当查理在罗马圣彼得大教堂祈祷时，教皇将一顶皇冠戴在他的头上，并以上帝的名义宣布他为罗马人的皇帝。对此，东罗马皇帝非常恼火，认为这是篡夺帝位的行为，而罗马教皇却是这一事件中最大的受益者。该事件等于宣布罗马教会完全摆脱了东罗马帝国的控制，公开确立了他对意大利中部地区的统治。从此以后，教皇僭越了加冕皇帝的权力，他不仅掌握了引导人们灵魂的神权，还掌握了政权。教皇与皇帝结成紧密的联盟，尽管他们之间的斗争持续不断，其联盟关系却绵延了数百年。查理在基督教的旗帜下重新统一了欧洲，建立起了疆域辽阔的帝国。查理大帝所建立的帝国被称为神圣罗马帝国，神圣代表了帝国所具有的基督教性质，罗马表明了对罗马帝国正统权力的继承。随着帝国的诞生，欧洲或者说欧洲的大部分地区又实现了政治统一，人们似乎又回到罗马帝国的时代。在这个新帝国中，传统的古罗马文化与基督教文化和日耳曼文化融合在一起。查理的伟大并不仅在于他在军事征服中所取得的丰功伟绩，还主要在于他建立起了后来统治欧洲数百年的政治体制，也就是我们所说的封建制。那今天的历史呢，我们就先讲到这儿，我们下一节课接着讲。好，那么今天我们就上到这儿了，同学们 ciao。
用カードを